这就是我梦想中的工作间，完全是一个游戏宅跟二次元爱好者的天堂。这些东西应该上海应该不，这不是上海没有，是正常人家里都不会把这些珍藏很久吧？我感觉回到了奶奶家。对，哇，你们家真的是好玩的太多了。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刘娃的 Room Tour。我又来成都了，本来以为来成都是来避暑的，没想到成都比上海还热。今天我们要去拜访的是一对在成都定居的自由职业夫妻，他们两人两猫住在实用面积180平的复式两层四房，还带一个大露台。最开始的买入价只有180万，而且他们家的装修风格我真的超爱，没有那种千篇一律的感觉，很多都是二手淘来的老家具，摆放随心所欲，收纳杂而不乱，就很像咱们小时候啊楼下老奶奶开的杂货铺，满满当当很幸福，也让我想起了以前借两本漫画就能窝在角落里看一下午的漫画屋，慢慢悠悠，超巴适。成都跟上海的生活体验到底有什么不一样？让我们赶紧去体验一下吧。Hello， 我来介绍一下今天的屋主啊，郝哥。郝哥。哎，郝。我这个四川话说的真的是有点抠脚啊。浩哥，浩哥，肖红。哎，这个发音怎么样，戴老师？你们家的格局是？是一个复式。不要，四川话，四川话。就是一个复。啊，到底该说啥子嘛？怎么有四，这么难说的？复式四房，装修整体的预算是？一开始是30万，然后装着装着就涨了一点点，4万。但是你们这么大的面积，我觉得装修首先是没有什么装饰的墙面，没有电视墙，然后没有吊顶。也没有集成的柜子，对，就是装修队他看到我们这个装修方案的时候就会觉得赚不到钱，硬装部分的留白会比较多一些，然后很多都是后期软装，然后慢慢的添置，然后调整，然后这样。其实你们也是 LDK 的空间嘛，就是餐客厨还是一体。如果说在这边做饭啊或者什么，其实是可以跟家人有一个很好的互动的。哎，你这个画面真的好好看，就感觉像餐饮店的老板娘，你知道吗？就很有生活的烟火气。做饭，哎，对，这个桌子也可以变成圆形的，就是它可以放到这个主灯的下面。这个餐厅这个区域其实非常大，像你们的双方的父母来的时候，或者朋友来多了，就在这边可以聚餐。对对，方便。你们家椅子好多啊，而且。是不是每一把都不一样？对，这一把是英国的古董，大概是1900年以前。这个有100多年。嗯，对。可以坐吗？这个可以坐。啊，哇！我现在坐在一张100多年的。然后就是这个柜子，我觉得它应该是上海的民国时期的老家具。其实它的特色是侧面有两块浮雕玻璃。就很漂亮，这两块浮雕玻璃。上海的观众们，成都跟上海有了一些莫名其妙的联动。里面的东西就是一些我喜欢的一些什么餐具啊，这个杯子是很早以前去景德镇，有点像旅游纪念品的那种杯子，然后可以喝盖碗茶，然后觉得很漂亮，但其实平时也不怎么用。不用面都不怎么用。对，不怎么用。嗯，不准他用，还把打烂了。疯狂拆台，小红疯狂拆台。小红，你是会主动去买二手的？他不会，他根本就是，哎呦，那是啥子？哦，我也没有。没有，他还是说，哎，这个还是好看，但是就不想知道他好多钱，不要告诉他。那我要拆台了，里面最贵的一件。最贵的应该是上面那套盒子，很老的一个下课盒，我当时买了一套，可能花了。说大声一点，超过了5000，值不是吧？就几个盒子，然后英文价格5000，每个盒子都不一样，不一样吗？就跟女生给老公看口红一样，我这几个口红我都想买，颜色不一样，颜色不一样吗？幸好我没得买化妆品的习惯，对，我就喜欢玩倒腾这些。但小红还是支持的吧？都支持，都支持。又不用他的钱。这个厨房平时你们是谁下厨比较多呢？哦，小红。所以那个厨房的那个高度特别高，我们朋友来做饭是这种。啥子厨房啊？给我打个小板凳儿。因为四川大部分的女孩子其实身高可能就在1.6米左右，这个厨房是真的有点高。你整屋的木结构是你当时做硬装的时候设计的吗？对，然后像这个木头的梁的这种元素就是我们喜欢的风格里面运用的比较多的。对，门框木的装饰柱包梁包边，对，还有这个台子，对，包括你们整体的家具的颜色的选择都还是这种偏复古的胡桃木色。对对，相对成熟一点的那种深色系。大家过来看这个角度，就真的感觉很像杂货铺，有没有？有些人他们说我们是杂味风，哦，特别亲切。对，成都话杂味就是那种乱七八糟的小东西。我觉得这种风格我个人很喜欢，东西多但是不乱。
叫什么仓鼠症，仓鼠饼喜欢囤东西。对，就比如说像这个玻璃瓶，就一次一两个就是这样慢慢就是收集越来越多，然后就变成了一饼。而且我发现你们家的灯具也好多啊，灯都是老物件吧？对，右边的那个灯很有意思，它是一个茶杯，这次还有把手。对，它是一个茶杯改的。哦，你们家这个也太有意思了吧？然后这个灯罩就是那种美国工业时期的比较流行的那种老玻璃灯罩，打开它的光线看起来特别好看，折射的那种。就那个应该叫啥子？哎呀，我里面说哈，反正就是乖，那是物理老师，不要说了。这个灯我们家运用的地方还比较多，六七盏不同的形态的这样的灯。我看餐厅也是有类似的，是吧？包括操作台的那边的灯也都不一样，但是你不会觉得它太就风格太杂乱。对，那个灯也是一个老的，哦，搪瓷的那种。对，它已经旧的已经有点生锈了。嗯，对，我爸就看不懂这种。我不猜你猜，你猜你爸猜。嗯，对，就是论会猜。对，他们说我年轻的时候就用这种，你们怎么还用这种？都破了。对，我年轻的时候起码用的是新的。对，我觉得是对时间的一种怀念。嗯，就是我们这代人还是。有一点念旧，对，我还有点想经历他们那个年代的那种情怀，也很好奇爸妈年轻的时候到底是太好奇了。对啊，就想把那种年代的故事感还是留在自己的生活里，不让它走得太快，因为现在节奏太快了。那一楼还有两个房间是吧？这两个房间可能就是爸妈来的时候，主要是给父母住的。因为爸爸妈妈年纪比较大了，他们会比较想分开睡。这边是一个衣帽间，你们这边还有空间啊？哎，这个衣帽间好大啊，收纳特别强。对，我们其他地方没有衣柜了，包括楼上也没有了。这个一楼的这个信息量就已经很大了，我们还有二楼更精彩。请欢迎。二楼这边是露台，然后这边是。老年人活动中心，哎，里面好精彩，这就是我梦想中的工作间。谁不想在家里有一个这样的一个空间工作啊，打游戏啊，看书啊什么的。最近天气热了，我们吃饭都在这里。对，这个大桌子干啥都行。这边应该就是小红的，对吧？对，这边是小红的，一看就是这个游戏宅，主机、手柄基本上全配 ，PS4、PS5 游戏卡带 ，Switch、3DS， 还有林克跟公主、巫师三，可以，有品位，来一把昆特牌吧。最夸张的就是超人跟蝙蝠侠，相亲相爱吧，他们俩相爱相杀，还有那个喷射战士，游戏宅才会有这种东西，对，才会知道这些梗。我也很想就是有这样一个专门的空间去把这个卡带给珍藏起来，它对这种喜欢游戏的人来说也是一个非常好的收藏品。说大家都买数字了，然后就感觉不一样，是吧？你可以打开然后选啊，今天我要灵性哪一个翻牌。哎，今天谁你喜欢的东西都包围了你的感觉。哇，这边还有一柜子的手办，One Piece、高达、EVA 一个同款，我都听不懂你们在说什么。加密通话，哎，这个就是男生的喜好了。对，他如果你给他机会的话，他甚至想来改，找他摆改机，大型游戏机，那个太古达人机，什么赛车什么，就各种。哦，那个就赛车也可以投文字 D。哎，高一台，完全是一个游戏宅跟二次元爱好者的天堂。然后呢，大家看这边。这边就是属于浩哥的风格，完全不一样，完全不一样，就是根据兴趣爱好来的，比较喜欢做手工和摆放。这里面囤的是布吗？对，是全是布，可以看，可以看，就是奶奶家、外婆家。我小时候在我奶奶家会看到这种柜子，然后里面塞满了很多她自己做衣服的布。我长大之后就从来没有见到过了，感觉回到了奶奶家。这是我的宝物。有一次我们要出去旅行，我把我的布用防火布包起来，然后专门放在一个地方，我怕家里着火了，然后把我的布烧了。就是我真的很喜欢他们。你的游戏都没有他的布金贵。没有。那你有缝纫机吗？这里呀，肯定要有啊。你砍一下好吗？会不会震惊你？咦，还好了。会吧，我觉得会。什么？Hello Kitty 限定版，我的天啊！他砍起来还算正常，哪里正常了？这种既视感太奇怪了，就感觉像是我奶奶会在这里踩缝纫机。当时买之后，他说：“你说你要给我缝一个蝙蝠侠的 logo， 哪里？”
你说太丑了啊！我的蝙蝠啥耶？没得了，飞走了啊！这对夫妻开始翻旧账了。这个使用频率怎么样？还挺高的、昨天晚上都还在用，就打窗帘啊，然后改什么裤子呀，打一些简单的样衣啊，然后做什么包包的样品啊，都会用。我已经想到你的老年生活了，就是现在，现在意思，我们两个老年生活就是现在。我经常跟他说啊，我好想退休啊，因为觉得现在的时间不够做现在的这些事情，希望时间可以更多一点。你也收藏了好多这种小的手办、大纹。浩哥的喜欢的就比较卡哇伊一些，对，比较乖。我喜欢大象，然后我很喜欢佐藤象，上面还有很多以前的藏品 CD， 年轻时候的喜好，到了暴露年龄了。这个就是老物件带给我们的回忆嘛。你随着上班、租房，然后搬家，最后就算到了买房这个阶段，你之前的小时候的一些记忆。你小时候喜欢的一些东西可能都留不下，这种记忆我觉得是对于一个家庭来说真的是非常重要的啊！你们能把它装在这样一个空间里面，真的太，啊，真的太爽了。等一下，你又看啥子？又看，这是，这个也太傻了吧！还有，你晓得他吗？给六娃鼓掌。Thank you， 这太奇怪了吧？六眼镜儿，特别沙雕的玩具，哎，快快快快快！哎，你咋走那边去了？我拐有他，他还在我那边。真的是个杂货铺啊，什么都有啊。哎，这种东西就是。真的没啥用，你说这种东西有什么用？但是这些东西偶尔拿出来玩一玩，就真的好有趣哦。这本来还有些很奇怪的东西，是烂了都丢了。之前因为过那个鸵鸟，就是你车又咋就，哦，就反正就很莫名其妙的东西。东西弄烂了，肚子都笑痛了。我们都已经忘记了这些东西是咋过来的了。公园那种外头那种地摊那种大爷卖的这些东西，应该上海应该没听。这不是上海没有，是正常人家里都不会把这些珍藏很久吧？哇，你们家真的是好玩的太多了。好了，行了，行了，收。他还有个蛋，他还是他的，他还是我的。啊，你们都分得好清啊！这是我的，不要动。哦，你先不要动，我这边来。你们就泾渭分明呗。然后这边呢，其实就是是一个水吧。其实对，在这个房间待的时间比较长，然后就是下午的时候喝一杯咖啡啊。感觉你们真的可以在这待一天，对吧？对对对，你喝水也不用跑楼下去了。原本这个书房是主卧，因为对书房的需求要求更高，那就改成了这个非常棒的书房。那主卧就更小一点了，对，非常的小，就是一个刚好放得下一个床的空间。然后那边是一个小的阳台，对，这边就看得到花园。哇，你看这个角度就正好能看到外面的花园，对，超好看、对，对吧？是有点好看。然后那边就是浴室，很迷你的浴室。这个空间是什么？这个是厕所，好看。这个氛围很好啊，这个厕所安全感的迷你小厕所。然后它其实跟那个浴室本来是一个空间，然后中间我们砌了个墙，然后用了一些就是我喜欢的花砖的元素，就很少女。我觉得这个真的好喜欢这个厕所，自己每次看了就很陶醉。啊，这个就是你每次要蹲半个小时的原因吗？可能是吗？疯狂拆台。今天这个温度有点不敢到外面去哦，外面好热，你看有一些花都已经蔫了，被晒的。就是选这个复式的初衷其实就是为了种花，一定要有一个朝向是比较好的一个露台，再加上这个还有屋顶，在天气好的时候，比如春秋嘛，烧烤啊，聚会啊，夏天在户外就是有点遭不住。我现在已经一头汗了。我们赶紧进去吧。这一大桌子销红了，哇，太厉害了！来成都开半个月吧，蹭几顿饭估计要吃胖了。这个全是我喜欢吃的，干杯！哇！当时你们是2014年买这套房子的时候是不到180万，但毕竟是几年前了嘛。那现在呢？可能就是一个我们自己都承受不了的一个价格，大概翻了两三倍的样子。那等于现在要500多万。如果说再晚几年，肯定买不起吧。哎，那说明这几年成都的房价还是两三倍的涨。哎，虽然它的基数不是特别高吧。周围朋友买房的一些情况来说的话，我觉得压力还是很大的。对年轻人来说的话，因为
因为成都的物价低，那其实工资各方面也会比上海要低很多，其实它都是一个相对的一个情况。我们经常说和一线城市相比成都更加安逸，作为在成都一直生活的你们，你们会觉得真的是这样吗？会，但是我觉得成都可能对某一些想法或者理想的人来说其实是不太合适的一个城市，它会让人打一麦不是它是会让人放松警惕，不想搞事业哎，你们不是有自己的事业吗？只想耍事业跟生活它如果是一个天平的话，你们会更偏生活，对，更容易满足一点。嗯，卷还是卷，但是卷的方向不一样。那往哪方向卷呢？你觉得？那我耍得更好。跟朋友一起聊天了，我上周去哪哪玩了？哎，你去了吗？我吃了个好吃。哎，你吃了吗？吃上面就有很多莫名其妙的攀比。你们家的软装给我的感觉就是，完全就是你们自己。从你们的软装、你们的柜子啊，就能看出来你们是一个什么样的。包括你们在这个书房里面的设计也是，除了有办公的作用，它其实也有你们的喜好。你们的回忆，你们的收藏，我觉得与其把它称作为书房，倒不如说是你们的生活的一个收藏馆，就是一些杂味儿。杂味儿，我今天真的学到了一个这个四川话，杂味儿。对，就是一些零零碎碎的一些散的东西，它可能最后量变产生质变，它聚集在了一起，就慢慢的它就营造出了一种子与子极的烦死。一辈子你追求的是什么呢？比如说你想赚钱，赚很多钱，那其实赚那么多钱的目的也是为了最后回归到生活。生活对，我们可能就是提前养老。你们现在真的有养老的感觉吗？也不是，没得，还是多累了。工作还是很累的。对，其实也会加班吗？对，经常加班。自由职业它不是说这个工作很安逸，反而我觉得对你的个人的自律的要求会更高一些，必须是时刻准备着的那种状态。你不能说，哦，我今天就去哪儿旅游了，不能。肯定是有好的地方，但是就和所有的工作一样，它其实也有很多大家看不到的隐性的东西，或者是说就是累的时候。挑事环节，互相点评一下这个书房的这个墙，你们的空间。好，来，他的比我大好多。他非常的不满意，就是他的桌子的面积特别的这一流，就是我是一个 U 型的。轮到你点评小红的这个，太乱了。哪里乱？颜色太多，那么美丽。而且他不准我动他的那些玩儿，就是我有的时候就是很想去。他打扫他自己这边，打扫就开始打扫我这边。他说你找我，你不要打扫我这边，你打扫你自己那边。我这些东西放在这里有原因。总体规划不是五规划的，不是我建的模吗？啊，好嘛。还不是在我的指导下建的。好好好，设计总监。点评完了，多还多，你也还是好看。啊，你的也还行吧。还是认可对方了。就是要在吵归吵，闹归闹，要在我的监督之下，对，才能变得这么好看。那我们交给这个网友评论好吧？觉得浩哥这边的他的书房区域好看的，扣分一啊。觉得肖红还有节奏。觉得肖红这边的书房区域更吸引你的，扣分二。好事儿。你看，哪怕是生活在一个屋檐下的夫妻，也有各自的喜好，也有各自追求的不同的东西，但是他们最后神奇的就是能够融合在同一个空间里面，就说的土一点吧，相濡以沫了。包括你们整体的装修，不同风格的元素，各种年代的东西，它都能够融合在一起。大家传统意义上理解的装修，可能会有一个固定风格或者固定的一个模式的一个导向，但是如果我们把装修看得更透彻一点，落到生活的本质上，其实生活是包罗万象的，它的包容性是非常可观的。希望能够给到大家喜欢类似风格的朋友一个这样的参考，有什么想问的可以在评论区里面留言。好了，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如果你觉得好的话，点赞转发评论，我是刘娃，关注我和家庭一起进步，我们下期再见，拜拜。